今天我要用杏鲍菇和马铃薯做一道素食家常菜料理，用这2种孩子们很喜欢的食材，做出一道很像小鸡腿的素食料理，可以说是很下饭的家常菜。大家记得多煮一些饭哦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 Kirsty Wong TV， 我是 Kirsty 巴拉妈。那现在我们就来用马铃薯和杏鲍菇做这道素食家常菜料理吧。把杏鲍菇切厚片，大约0.5公分的厚度。等下是要卷马铃薯，所以这个比较短，很难卷，可以留来做其他的料理。这里比较长的就可以留下来，这里也是没办法，可能这里还可以，这里就做其他料理。把杏鲍菇放入盘中。放上些玫瑰盐调味腌，差不多半茶匙，胡椒粉一些，大概也是半茶匙，孜然粉适量，香油1汤匙，把它按摩一下，让所有调味料都沾到。可以了，先让它腌制在旁边。准备2颗马铃薯，来削皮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，我的频道主要是分享素食料理家常菜的食谱。如果你对这些内容感兴趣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一定要记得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素食家常菜料理新食谱了。把马铃薯切一半，这里切厚片。这个也是做其他的料理，因为要把它切成柱状的，像这样子一只一只的。把马铃薯放入碗中，放上1茶匙盐，倒入过滤水，防止马铃薯氧化变黑。准备1/3包的金针菇。杏鲍菇冲洗一下，现在把根部切掉来切，把金针菇切碎。上次在那个素食大包的影片中呢，我回答了大家的问题，为什么我会吃素？大家可以回顾看看之前的那部大包的影片，就是马来西亚的大包。这次呢，要来和大家分享我在吃素有没有吃过肉，就是上次影片预告的问题。11岁呢吃素的时候呢，是因为都跟着爸妈在家吃素嘛，不然呢就是爸妈带我去哪里吃我就去哪里吃，因为还小都没有自己出门或是自己决定要吃什么过。然后有一次呢，大概是我吃素吃了几个月之后，就跟着我的哥哥姐姐去参加一个朋友的生日会，就是 birthday party。那边呢就很多种食物哦，自助式的，自己要吃什么都可以自己夹，自己拿来吃。然后马来西亚人呢是叫做自由餐。马来西亚办的生日会的食物，大部分一定都会有咖喱鸡、炒米粉、炒面、炒饭，还有其他的食物。这些是基本的，当然还会有其他的食物。那时候我就在想，我好像很久没有吃过肉了，不知道咖喱鸡这味道是什么了。我就夹了1块来吃，没有大吃大喝，就只是夹了1块。当时候呢，吃的感觉就觉得它的味道很重，很难接受。就没有再继续把它吃完，就这样子回家了。然后到了晚上呢，我就要去补习了。然后爸爸就载我到老师家门口的时候，我肚子就痛到整个走不到路，就太痛了。跟老师请假之后呢，我爸就带我去看医生。然后一路上呢，肚子就一直在绞痛。我觉得可能就是因为有一段时间没有吃肉了，肠胃突然要适应新的东西，然后它就肠子一直在绞痛，很不舒服。那个痛让我到现在还印象非常深刻。我告诉我自己，我不可以再吃肉了，因为太痛了。当下真的痛，那个痛很难形容。所以呢，我就开始吃素到现在。记得以前念小学的时候啊，马来西亚儿童节都会发给学生一大包的零食、饼干、糖果，我们都会叫它叫恩物。那时候呢，我就会打开来看，看看里面有没有肉的那种口味的零食、饼干。我记得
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有妈咪啊、Twisties 啊这些，我都会分给我旁边的同学，然后他们拿到都会很开心，因为我就不能吃嘛，我就给他们。现在继续把这个金针菇切碎。把金针菇放入盘中，杏鲍菇腌的差不多了，现在放进来。外锅放1杯水，盖上盖子，按下电源。准备1颗番茄，把番茄对半切，低头切掉。把番茄切片。换个方向，把番茄切丁。刚刚讲到马来西亚的儿童节送饼干、糖果、零食，我觉得台湾很贴心的一点是，去大卖场买饼干、零食的时候呢，或者是去冷藏、冷冻的食品买这些食品的时候，都会标明素食类别。因为台湾的卫生福利部他们在2009年7月1日实行包装食品宣称为素食之标示规定。都需要依照公告的规定呢，在产品的外包装上面标示全素或素食、蛋素、奶素、奶蛋素，或者是植物5星素等等的5个标示。这5种标示简单来说就是都不吃含有动物成分的制品，而且全素呢是不吃蛋奶，也不吃5星。蛋素是可以吃蛋制品，不吃奶制品；奶素是可以吃奶制品，不吃蛋制品；植物5星素是指可以吃5星的制品，而5星指的就是葱、蒜、酒、蟹、曲。如果违反前述的规定者呢，就会受到一些惩处。这样保障消费者的行为呢，真的觉得台湾对素食者还蛮友善的，也很贴心，我觉得啦。几年前呢，和娘家爸妈到英国去旅行哦。然后姐姐就带我们去逛英国的超市啊，那里有很多超市都很好逛，有 Waitrose 啊、Marks and Spencer， 还有 Sainsbury。我发现英国有很多食品呢，都有标示 vegan， 还有标示 vegetarian 这2种。vegan 产品呢，一定不会是含奶蛋的，但是有没有含5星或是酒精呢，就要自己看包装上面的成分。那标示 vegetarian 的食品呢，大部分就是有含奶蛋的，像是起司啊、面包啊、饼干等等。但是也是一样，如果不吃酒精或是5星的朋友呢，就要自己看包装上面的成分。我那时候在英国旅行的时候呢，看到好多英国人很喜欢吃乳酪、吃 cheese， 还有披萨，所以他们呢也推出了很多 vegan 的 cheese， 还有 vegan 的鸡蛋。我还看到英国卖的保养品啊、美妆品都有标示 vegan， 成分是没有动物衍生性来源的。英国有一个 The Vegan Society 协会，成立于1944年11月，在英国的伯明朗 Birmingham 成立的。他们每年的11月呢，就是世界纯素食月 World Vegan Month。在这个月份里面呢，就会提倡对动物友善。在马来西亚，大部分是标示 vegetarian， 例如素食泡面、素食鸡煮酱料包等等。比如说素食的泡面有妈咪的、Easy 面的。还有清汤面的、Maggi 的，这一些他们都会有专门的素食的泡面。那鸡煮酱呢，就比如说有素食rendang、素食咖喱、素食阿萨鱼，这些他们就会标示 vegetarian。不过饼干、面包、糖果、调味料等等的其他食品呢，大部分都不会标示素食，就要自己去看包装上面的成分。由于马来西亚是回教国家，所以呢会标示哈拉，就是清真认证。什么是清真认证呢？大家可以上网查查看，我就不在这里解释啦。那我们继续把番茄切成小丁状。这番茄等一下我们要来煮酱汁，淋在那个素食的小鸡腿上。把番茄放入盘中，取一个小锅子，锅内放入多点的水，要来烫马铃薯。水已经滚了，把刚刚泡盐水的马铃薯捞出来，放下去煮。不要煮得太软，不然很容易折断。大
大概煮2分钟到2分钟半左右。你可以看到马铃薯条的周围已经是透明了，中间是不透明的，周围有变透明了。现在把它关火，取出来沥干水分。杏鲍菇蒸好了，把它取出来，好香哦！取一片杏鲍菇，再取一条马铃薯，放在杏鲍菇上面，把它卷起来。用牙签把它固定。我都做好了，现在来调面糊。3汤匙的高筋面粉，1/4茶匙的咖喱粉。刚刚这杏鲍菇的汁流出来，放进来，把它拌一拌。再看状况，加过滤水。调成一个面糊的状态，慢慢的加水，像现在还有颗粒状，然后又还很粘稠，可以像这样子1汤匙1汤匙的把水加进来，快速的搅，颗粒就会不见了。可以再来一些水分，就1汤匙1汤匙慢慢的加。调好了，像这样子的浓稠度，准备一些地瓜粉，先沾上面糊，再沾上地瓜粉，可以了。我都沾上面糊和地瓜粉了，做好了。刚刚在沾面糊的时候呢，大家沾完之后记得这样敲一敲，让多余的面糊滴下来，比较不会那么厚。然后再用另外一个筷子沾地瓜粉。后来我有用另外一个筷子沾，因为那个筷子前面都会有面团，所以一定要用另外一个筷子沾地瓜粉。那沾的时候呢，最后也是给它甩一甩，让多余的粉掉下来，所以它上面就不会有太多的地瓜粉。那我们现在就准备拿去炸。锅内放入多点的油，油热了，把小鸡腿放进来炸。放下来之后，轻轻翻动一下，免得粘锅底。不需要完全变成金黄色，现在可以先翻面，因为它有固定了。这样来回不停的翻面，它的颜色会比较均匀。快要变成金黄色了，现在要注意油温。再检查一下，有比较白的，再翻面给它炸。颜色差不多了，可以关火了，取出来。锅内放入少许油，放入金针菇，把金针菇炒香。闻到金针菇的香气了，现在放入番茄，快速翻炒。先把番茄炒软，炒至番茄有稍微变软了，放入过滤水。这里是180cc 的过滤水，翻拌一下，来调味。酱油1茶匙，素蚝油1汤匙，
番茄酱1汤匙，胡椒粉半茶匙，二砂糖1茶匙，把所有调味料炒匀，持续的翻拌，把它煮滚。酱汁煮滚了，现在来勾芡，一面倒一面搅拌。煮至自己喜欢的粘稠度就可以了，像这样子。大滚之后，再让它煮个10秒左右，就可以关火起锅。煮完酱汁，素小鸡腿也放凉了，现在把牙签拔出来。像这样，妈妈，我要吃这个。开始吃了。开吃。一定很酥脆。刚刚在炸的时候就已经可以感觉到外皮很酥脆了。哦，已经有声音了。有吗？好脆哦。用杏鲍菇这样子吃，有那一丝一丝的感觉。我整个把菇吃掉了。只剩皮了。一口咬掉。这酱汁很好吃，有番茄酱和素蚝油去调成的，酱汁很下饭。好好吃哦。赞哦。酥酥脆脆的，很好吃。中间的马铃薯很绵软。很好吃啊！我觉得也可以做成那个甜梅酱下去也可以。这个酱是有一点素蚝油跟番茄的那种香味，马铃薯的味道。对啊，太强了。还蛮奇怪的，就是为什么妈妈只把里面的心没有吃掉。我觉得这样很下饭。如果是梅子酱，就是很开胃。我要慢慢吃掉你。好脆哦！我们饭煮好了，哔哔叫，很好吃哦！我吃到最后是那个马铃薯包裹的那个酥酥脆脆的皮，很好吃。赞。赞。我觉得里面那种软软的那个香菇很好喝。杏鲍菇。好啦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分享、按赞、加订阅，还要订阅我的日常副频道，还有追踪我的 Facebook 和 Instagram， 还要记得开启小铃铛哦。我们下一道料理见，拜拜。这只剩6个了，舍不得吃掉。